在我身后这一台呀，是日立家电卖超好的680冰箱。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？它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？到底哪里好呢？让我们一起打开来看看吧。超大容量676公升，第2代的极限冷藏区可以快速的抑菌保鲜，而且热食免放凉，触碰式的操作面板，熄灯及隐藏，有世界首创的 RU 白金蔬果睡眠保鲜室，真空睡眠冰温室，有正负1度的温度选择，不结冻，完美的保存起来。大容量的冷冻收纳191公升，自动自冰，一键按下去会自动清洁，3重抗菌除臭滤网，抗菌率达99%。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可以加入我们的 VIP Line 来问我们优惠的价格哦。